缺胳膊少腿的都知道，想要断臂重生通常都要靠魔法来点挂。就在不久前，男主的便宜老爹遇到强盗老六搞偷袭，一出手就把自家精锐打成了渣渣。看到老爹被气到快要开炸了怒气值，男主便随手甩出个结界治愈术，分分钟帮伤员重塑肉身。好家伙，这要让华佗知道估计都得从棺材里跳出来狂飙666。为了可以铲除后患，让老爹安详度过中年，男主干脆把心一横，直接开启全程扫描，就发现这些盗贼不一般，里面竟还混杂了一些敌军士兵，明显就是在玩碟中谍，搁这儿秀高智商潜伏呢。于是男主人狠话不多，直接带着狼狈越前漫步，就杀到了敌军大本营，起手一掌就给对方来了个定身术。看着对方还七个不服八个不忿，他再上一掌把他们打成了共识。这下敌军个个都怂的就像个舔狗，除了胖子的颜色外，把知道的不知道的全找了。原来敌军混进盗贼团是想在男主的国家制造混乱，并且他们还有内应，而这个内应还是个位高权重的，显然就是想刀掉男主的便宜老爹取而代之。看着敌军交代的如此彻底，男主便决定发扬坦白从宽的优良美德，一把火就把他们变成了 BBQ， 毫无牵挂的进了地府。好家伙，确实他妈忒和善了。第二天敌军夜间团灭的事就传到了老爹的耳中，虽然这个挂逼可以 100% 还会玩火，目前身份不详，但老爹用脚想都知道铁定是自己家担任保姆的狼妹，但他还是算漏了一个人。因为昨晚男主的妹妹失眠，可是看到了有俩人在月下漫步，但这都不是重点，因为妹妹当晚为了确认那空中飞人是不是自己亲哥，亲自跑到男主房间确认，竟发现屋中还有一个哥，这大变活人的行为差点干烧妹子的 CPU， 于是他找到男主的专属女仆费拉询问。可弗拉却选择拒绝回答，因为太注重细节可是长不大的哟。为了不再发生这种原地爆炸的意外，男主就给妹妹私人定制了个24小时全方位无死角监控，然后无论是自己半夜如厕，还是浴室泡澡，又或是跟便宜老爹练剑，自己那亲妹妹都搁那儿不讲武德搞偷窥。就这样足足持续了7天7夜才迎来转机，因为王都每年都要举办一场隆重的妇女趴，老妈跟亲妹必须出席。男主本想派狼妹去给他俩当保镖，可狼妹最近忙得打怪升级，结果还真就出了意外，母亲的队伍在野外遭遇了敌袭，虽然他奋力反抗，可还是被打了原地领了盒饭。关键时刻男主远程传音，指挥着妹妹把母亲带到了一处悬崖，接着母亲原地起飞，靠了缓冲魔法来到了悬崖下的森林，而这里有一处可以藏身的洞穴，为了不让俩人去村口吃席，母亲让妹妹无论发生什么事都不要离开，自己则冲出去当了诱饵。可惜他丧到了极致，一出手就与敌军大眼瞪了小眼，为了不被抓，母亲二话不说掏出匕首叫亲自把自己送走，说时迟那时快。来晚的男主啥都不说，直接开大，警告气场就把敌军全都震成了妙龄男尸。接着他装成正义小伙伴，把母亲抱入洞中，原本还打算隐藏身份，殊不知妹妹是个异感知体质，仅凭气场就发现这人是自己亲哥。眼看自己抱得彻底，抱得透彻，男主强行给自己加固人设，表示自己是传说中的正义小伙伴，这话说的估计只能骗骗三个小孩，关键妹妹还真就刚好3岁。于是自他出生就恐哥的妹妹，从今儿个起托马斯大反转，从恐哥变成了凶控。